傍晚时分，全家人一起到鹅子寮渔港闲逛，进入鱼货市场，绕住走一圈，看看各家的新鲜的鱼货。临走前买了一份生鱼片，准备到张妈妈待客料理用餐。张妈妈待客料理也有菜单可选择，我们点了水煮软丝、炸银鱼、胡椒虾、胡椒凤螺、石斑鱼、味噌汤。阿妈，水煮软丝350元，生鱼片200元。我可以吃了吗？胡椒虾350元，炸银鱼220元，加炸小卷300元。你们胡椒粉？胡椒凤螺350元，石斑鱼味噌汤300元。点了一堆海鲜，大家吃得高兴又开怀，且肚子饱饱。